大家好，我是糖糖。车前草常生于草地、河滩、沟边、田间及路旁，具有利尿、清热、明目、祛痰的功效，主治小便不通、黄疸、水肿、腹泻、咳嗽、皮肤溃疡等。今天糖糖就教大家用车前草做一道美食。准备车前草60克，鸡蛋3个，葱花适量。车前草洗净切碎。放入碗中，加入葱花，打入3个鸡蛋，加入适量盐、鸡精，搅打均匀。锅中倒入少量油，油开后摊开，倒入蛋液摊成饼状，小火煎至两面金黄。出锅切成块即可食用，这样连续吃几天就会有药用价值。车前草还可以直接熬水喝，一样有药用价值。喜欢糖糖视频可关注、分享、收藏，有更多美食视频等着你哦。